这是在我们的车上拍的，我们准备吃早餐了，哈哈，已经快午餐了。那个外面风有点大，而且呢，我们也没带桌子，所以我们就在车上吃的这顿早餐。你看，我们隔着车的窗户看见那个大海，听着海浪，吃着早餐，海浪就馒头，哈哈，挺有意思吧？看看我们的海浪就馒头 ，OK， 还有我们的三文鱼，不是三文鱼，这个叫 tuna。然后馒头，还有我们鸡蛋花，还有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叫做什么？这是外国人吃的，我儿子的，没人吃了，他不吃了，就我们拿来了。然后我们再吃鸡蛋，还有什么？哦，avocado。OK，拜拜。